在编挖坑，虽然我常常不时的会来，我叫陈顺玲，然后我现在在中原法律所。那就是因为常常跟大家吃饭的时候，就是很多朋友都会讲到，就是说就是去哪里又被收集了什么资料。今天不知道你们今天进那个资讯所的时候填了什么，因为我是拿中院证件进来，所以我就不用填这样子。好，那就是我发现，就是大家常常就会讲说，哎，那个为什么要我的地址？好，或是甚至有人在进场馆的时候，他会要求说要扫描你的身份证，那扫描之后存档。那这个时候他到底会问他说为什么要收集的时候，他们都会说是政府要求的。那你问他要收集多久，他就说疫情结束。那可是你如果去看那个就是指挥中心他提供的十连字指引，他是说收集的个人资料项目应该符合最少侵害原则，例如说电话号码。那个人资料利用时间是自收集日起28日内，所以我后来呢，都出门的时候就带着这一张，其他就只有一张。那如果大家想刁民的话，就可以把它印出来带在身上。可是其实还是，就昨天在充钱哈的时候，其实有人说，就其实可能可以做出更简单的懒人包，就让帮大家了解，也帮这些场馆或是营业场所人了解说，说到底要怎么做可以最容易的去达到这个指引的要求。那所以就是本来想要挖的坑是，第一个是募集你的防疫经验，然后第二个是一个地图哈。那主要是先针对场馆跟公务机关、学校，因为这些地方通常比较没有那个营业压力，他们会比较硬，他们可能要求比较多。然后有一个回报系统，就是说他们到底有没有遵守，他们到底收集什么资料？那我们是不是给他一个类似像红黄绿灯？那可是我们这个专案可能要讨论，就是说到底什么时候要给他绿灯，什么时候给他黄灯，什么时候给他红灯？比如说，如果他完全遵守的话，是给他一个绿灯；但是如果他多收集了什么资料，要给他红灯或是黄灯，这可能可以再考虑。那除了灯号之外，是不是可以提供更完整资讯？还有就是刚刚讲的，可以让怎么样让大家可以更简单的了解这个指引到底说什么，要做什么。好，然后例如说是懒人包让大家了解这个指引的内容，或者是说让有一些资讯的工具，让如果他是用电子的方式收集的话，或许他就可以在系统上自动在18天之后就删除。OK， 谢谢。谢谢 SLC。10:40。